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高烧研究所。今年的若干款一号木都在讲一个空气动力学的事情，包括 TaylorMade Sim、Callaway 的 Maverick， 还有 Cobra 的 SZ， 大家都在讲怎么让杆头空气动力学更好，风阻更小。但是有没有人想过，杆身其实也能减小空气阻力呢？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就是这款叫做 Onuka， 他们应该叫做雪豹的这么一个有趣的杆身。官方说法它是一个水滴型的，但是我摸起来的也有点像一个三角形的感觉。仔细看这个是不是能看出来一点棱角？当然从原理上我觉得还是不难理解的，就相对来说一个圆球肯定是不如一个水滴型的空气阻力小。当然我也看了一些他们自己关于这个杆身做的一些产品研究和数据。空气动力学这个东西大家就很好理解了，但是同时它还能提供一个稳定的方向性，也就是说如果你杆身有几线的话，这个大概就是几线体现的最极致了，所以你安装的方向决定了它会比较容易往哪个方向弹，它的某个方向是比另一个方向更硬的。同时这个杆身的前端还有握把端都是比较圆的，只有中段是三角形的这个形状，所以这头才能装得上正常的杆头，这头能装得上正常的握把。但是即使这样，我还是觉得握在握把里微微有一点点棱角的感觉，但基本能忍。那么究竟这个东西是噱头还是真的有用呢？咱们今天就给大家来测试一下。我想到一个比较好的测试方式，因为首先这个杆身的安装是很有讲究的，它是必须要用这个尖的对准杆的后方的，也就是说你希望在这么移动的时候它的风阻最小。但是我打算再用这个朝后和把它立过来转90度的这个杆身来做一下对比，看看这样它的风阻会不会有区别，因为我感觉这个应该是理论上风阻最大的两个极端了，试试看。现在我们来转90度试试，现在的尖角是冲上，这个手感还真不太一样。突然有一个奇怪的感觉，我打算把它再调180度，尖角冲下比较一下，能看得出来弹道的区别吗？我现在有一个明显的感觉的差异，前面一组测试我的杆身安装方向是尖角朝上，所以给我的感觉是比较容易出右曲，比较难出左曲。然后我现在把这杆身的尖角朝下装了以后，我发现它比较容易出左曲，比较难出右曲，这个挺神奇的。我现在就放松打的话，现在都是比较容易的小左曲，然后我试一下看能不能打出一个 slice 来。还是左曲，再大一点。而且其实我现在的杆头的设定还是一直都是废，我现在本人确实是就有一点容易出重，应该这支杆现在是比较抗左曲的设计。这应该有了吧，终于有一点点小废，几乎是直的，废的了一点点。看一下杆头速度的差别，现在这三个是正装，然后 O2 是现在我的感觉是防左曲的装法， O3 是防右曲的装法。杆头速度上来说确实还是有点区别的，标准装法是 96.6， 其他两个都是94到95，当然球速也是有一点差别的。动态杆面角标准的是13，容易右曲的是15.4，然后容易左曲的是12.5，因为杆面开扣会有一个差别，所以高低就会有一个差别。然后杆头的轨迹容易右曲的是-0.3，就是 outside in 0.3度，容易左曲的是 inside out 1度，这个当然就决定了我的弹道的左右曲的差别。然后倒旋也是一样，标准是2400左右，然后容易右曲2800左右，容易左曲2000左右，这个还真的是有一个出乎意料的差别。这个杆身我其实并没有感觉到它通过空气动力学让杆头速度加快了多少，意料之外的是它居然有一点能更改你的挥杆轨迹的差别，对我来说的弹道的感觉还是挺明显的。我现在在这个配置下就比较容易包回来，然后相对来说又取难一点，而相反的在刚才那个设定的时候，我的杆面就比较容易流开，然后我就比较不容易扣过去，比较容易右取，这个真的是挺出乎意料的发现。那么之后我也打算多测试测试，看看效果怎么样。那么以上就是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内容，我们下期再见。